所以要是这样修了佛，受了佛法的宗教意识的困扰，就认为他告诉师父的说，所有人呢，假设有人这样讲，怎么讲呢？说来说来说去，哎呦，昨天我梦到佛，有人告诉我说好啊，梦到怎么样？哦，那个佛啊是躺的卧佛。然后有人问老师啊，真的假的？我说真的啊，真的啊，我说当然真的嘛，因为你梦到嘛，你现在还在说梦话，对不对？那我你还在问梦话的事，我要清醒的人答复一个说梦话的人，你这个要你要看过团体生活才知道啊，一个团体几十个人在一个桶头上睡觉啊，夜里啊一看会吓死人的，比殡仪馆看人还难过。有些人牙齿那么歪起，有些人手那么各种怪象都有，口水掉出来的，有些人脸上咚咚咚跳一下，让鼻子歪两下啊，有些人手摇摆之下，好像他跟你讲话一样。这有些说梦话的啊，你好吗？啊，我们逗他是还不错，他会说出第二句来，真的呀，你说可以吗？哎，还跟他来对话。然后他那个意识状态呀，半醒半梦。所以一个人假设说梦到昨天夜里看到佛，今天来问，我说真的真的吗？太真的啊，那真的，因为他还在说梦话嘛。所以我们轻松人打破他，就逗他说梦话那个样子，逗他。这个是什么呢？意识正在的印象。所以要念着维持了。这意识正在的影响，这四个人做梦，随便你做什么梦，你做的梦都是你一辈子听过看过想过的经验，没有超过这个啊，超越了这个那个梦啊，再来谈他另外一个时代的梦境，有时候也有，有时候那个就很深了，是你前生阿赖耶是不在这个世界上来的啊，那个影像还有是偶然带过来，那很可能有这么一件事啊。那么所以讲，有人认为佛这个是说来，哎呦，昨天来了看我了啊，佛光普照我，现在没有做去所做所悟，有些看到是坐像，有些是睡像。佛说啊，你不要搞错了。如果有人信佛修佛这样坐像的话，自然不该我所说你。这个人根本不懂佛法，不理解佛所说的道理。鼓一鼓，什么理由呢？真的佛法身之体，不拉到真法身之体。无所从来，也无出去，过来也不去，过生也不死，啊，不做也不饿。那么你说那是个什么正感呢？不要给文字骗过去了，那非常平凡的正感。什么正感？就是你现在这个样子。那你现在坐在哪里？啊，不做也不饿，过来也不去嘛。现身就是佛，既没有动坏念头，也没有生善念，此心平平静静，不起分别，当下就在如来的正在里头。你不要把佛法的信任佛的正改假想构想的那么高远，非常平凡。结果我们拿《金刚经》的这一段，拿中国儒家的书，拿《中庸》《大学》《中庸》《中庸》这本书来讲这一句话，就是一句话：即高明而道中庸。就在这，天命之谓圣，说圣之谓道，修道之谓教。道也在不可思议立也，可立者非道也。道是怎么样的？即高明而道中庸。
这平凡，说来也不去，就在这啊，就是这个。那么我们现在了解了这个道理，真正修复修持的人，那么如何修法？你是这样怎么用功呢？不用功，只用功。你加一个功用，就是就像你经常观察自己心生烦恼，一切作为不来也不去，不作也不恶，不生也不灭。那前一个念头没有了叫做灭，后一个念头出来又叫做生出来，生出来东西一定有死亡，灭了，灭了以后是没有了吗？它不是断灭相，它又会生，生生灭灭，如水上的波浪一样，水上的波浪尽管在动，动了半天那个波浪一个一个跑掉了，尽管波浪看不见，全体的波浪是水变的，那个水没有动过，还在那么多，不多也不少，永远在那里。所以我们自己就各种的方法修持，修养自己的心正，拼命都想把那个波浪啊弄平，想想办法把妄念那个波浪先把它变平，变平了就没有，变平了还是水，不平呢？不平也是水，你不是自找麻烦吗？对不对？是不是这个道理？所以我想是这个道理，你去想想看啊，你的想也是无所从来，也无所去，那么本身就在如来清净的境界。这个是般若的眼睛，所以我们给他的结论29分啊，一个结字，安排百步只为他，心外无声不作末。啊，我们各种方法修持啊，盘腿打坐念佛，各种方法修持安排，而且想修道就做安排。我们不修道的人啊，心里头一切痛苦烦恼随时指挥你，有他去摆布，就这个东西，就这个念头思想安排摆布住，身外无声不作目。如果我们把自己这个身体晓得都是假的存在，暂时借来用的一个工具，问爸妈妈妈借来啊，借来用了几十年，跟到了五行之处。什么叫五行呢？啊，你一切来去妄念不理，它本来是水上的波纹，你何必理它？所以不受这个心正心理之魔障，这都是假的啊！所以这个威仪啊，自然很寂静。如果我们不了解自己心生的本来，这个思想感情妄念都是水上的波纹，是假的，不要被水上波纹骗去了，忘记了水的本性。结果你被他骗去现象骗去了，世界上骗你现象多了，所下化迷深浅看，迷人气自己堆落，就是一般人啊都被现象骗了。这个化迷深浅说迷人即堆落，这些一变成文字啊，都不免带黄色的啊，这个里头都是黄色的文绣，唐人的事啊。这个一个新娘子结婚了以后啊，啊，第二天对证梳妆，就问丈夫：“画面深切如日出啊，画面深切如时，时嘛的时，画面深切如时无，要无的无啊，画面深切。”这就是讲一个女孩子做新娘的时候化妆问这个新郎官，我这个眉毛画的好不好啊，那个颜色浅一点啊，短一点，还像翘一点低一点，合适不合适，这个时代赶不上，不要落伍，
因为我们晓得画眉毛有的时候都那么翘的，有的时候眉毛还涂成咖啡色红的，我灯下一看，呼呼罗刹湖来的那个样子哈、啊啊、这个就是红眉毛绿眼睛，那就是那样不好。在古人啊，古人有没有有啊，唐朝这种喜欢来头弄黄一块黄，现在一看呢、啊、都是肝胆症啊。那、啊、可是唐人啊以这个为时髦弄黄，等于印度人喜欢女人啊把这里挖一个洞，从小就挖，然后看一颗玻璃珠发亮啊，这个是个样，这些怪样子是画面真切如实，唐人的诗句。其实这个诗啊看成了黄色，实际上发牢骚，一个读书人出来一辈子啊工作也做不到，到处也没办法啊，不合时宜啊，最后是听两家劝告，你也要比较思想新一点嘛，跟到时代走。哎，好吧，那我就说说看嘛。所以自己说了，你看看我现在合适不合适，就是这样，画面深切如日啊。那么古代的女生啊，是画面，画面就是画眉毛、化妆了。其实啊，人化妆，所以人男人看女人，女人看男人，世界上都是丢色而美。其实啊，什么叫做美？不是男女之间的色相做美哦。你们这些正改都把你骗走，无理世界的一切欲望就骗你，所以迷人气质就带路，就带路。古人梳头，那个梳长头发，头顶上把它盘起来，那个橘子啊堆起来，像螺丝一样很好看。一个女的头发你看，就要到理发店要搞五六个钟头，要把它盘拢来，像牛粪一样的盘起一堆，也有像螺丝一样盘起长长的，也有像馒头一样高高的，也有再高啊的也有，然后看到好看不好看，很多人看了这个头发算了就美了，是吧？美人气质几堆了，其实把这个堆成螺丝一样，世界上没有那样东西不在美女，都在骗，都在受骗。为什么？因为认不到自己自省出来，那个水上的波纹都给波纹骗走，认清楚了这些波纹感情思想都是不去也不来，此心本来清净的，你就少上当，少上当了叫做真刚般若波罗蜜。谢谢。